我前天在美国城市的那个就是 Orange 市的医院，然后我之前有过发烧，然后现在虽然不发烧，但一直有咳嗽，而且呼吸有点困难，就感觉有点乏力，所以今天来这里来看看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希望不是新冠病毒。OK， 就这样。其实真的是有了这种各种反应之后，才感觉真的害怕。现在已经做完了心电图，然后正在尿检吧，可能等着医生来给这个回复。就先这样吧，应该不会是吧？希望不会是。好，就这样。